大家好啊！今天是中秋佳节啊，然后今天我们来到了太仓，然后太仓是怎么得名的呢？传说在春秋时期，吴王阖闾在这块地方是屯粮的，所以它是一个春秋吴国的一个粮仓，所以得名为太仓。那前面加了一个太字呢，说明是一个大和宏伟的意思啊，所以呢，它就是一个吴国的天下粮仓的意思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都知道有一句话叫做了解一座城市，首先要进它的博物馆。那今天我们就来到了太仓的博物馆，来带大家了解一下这个太仓的历史啊。然后 ，Let's go。这个就是太仓的博物馆啊，我们现在就进去。地下面吗？不跟我一起。I'm losing myself.